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要第一时间告诉我，哪怕这件事情会让我生气，也不许瞒着我。 他做的最出色的，应该算是帮汉光收购了美极。美极当时是一家新兴的科券公司，市值有540个亿，他用了160亿就收购。消息公布的当天，汉光的股票涨了120%。职场嘛，收购的这些事儿，总免不了一些血雨腥风的事。 我担心我自己用最大的努力，最后还是没有办法将你留在身边。我担心我们2个相恋10年，最终抵不过的是那些是是非非。我在餐厅等你。 相信别人对他的评断，有什么事情，我们完全可以自己当面说的。先生您好，您点的菜还要上吗？稍等一下，谢谢。 先生，如果再不上的话，我们厨房就要下班了。有一件事情我想问你，当年美极那件事，我只想你告诉我，那件事情和你没有关系，对不对？对不起，当年那件事情的确和我有关。没想到你是一个那么冷血的人，我看错你了。原来我当年并没有想过要去伤害别人，所以当年那件事情，你真的要相信我，那真的就是一场意外。你居然只是一句轻飘飘的意外，是不是在你的价值判断里，生意大过天？生意没有大过天，
可生意本就是生意，我唯一做错的事情，就是没有能够阻止凯文自杀。你太让我失望。原来，哎呦，忙着呢，林总。大忙人有空来看我啦？这不是觉得这几天怠慢你了，给你带点礼物过来赔赔罪。算你还有良心，还能想着我。结账，放进去吧。不过这个不够啊，今晚上你得请我吃大餐。我要吃剥了壳的龙虾、新鲜的虾子面，还有鲜酿的扎皮。这顿饭呢，我还是请得起的啊。哎，我问你啊，那个博本绿图计划怎么样？袁小姐找过我了，她把项目和计划都交到我这儿了，我打算明天就去筹备。200万的果树，这是一个多壮观的景象！到时候再好了，一定要带我看看啊！200万，我收到的订单只有70万。啊！林总，您怎么来了？您是来找我们靳总吗？我找你们文尚德。林珊，听说公司批的订购预算是200万，可是原来给我的只有70万，这期间的130万去哪儿了？是不是打算新闻稿一出去，说国本绿图准备投200万，可是大家发现只买了7万棵树苗？你们是想让我们公司背这个黑锅吗？林珊，这当中肯定有什么误会。是这样的，一开始我们的预算的确是70万，后来我特意向文总追加了130万。除了小树苗之外，我们还订购了一批成年的果树。林珊，这个订单你没有收到吗？这么关键的数字也会出错吗？你我都不是职场新人，你拿这个来搪塞我，你想袒护谁？林珊，你有事说事儿啊，别扯不相干的人。顾萨，这个项目就是因为你，我才100%不设防。这个原来说什么我信什么，没想到他给我挖这么大一个坑。这130万去哪儿了？啊？是不是被他私吞了？林总，袁经理不是这样的人。你们公司有意思啊，都袒护他是吧？那我吃的亏，我找谁申诉去？林总，先别生气，这件事我一定会查清楚，给你一个交代。什么交代？你们所有人都是一伙儿，当然会互相包庇了。我不喜欢跟这样没有诚信的公司合作，这个项目我退出，不做了。林珊，你冷静点。顾思啊，你太善良了，你不适合在这个公司。哎，这人来的时候那么激动啊，会不会吵起来啊？挺吓人的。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那个林珊刚刚气冲冲的就跑去文总办公室了，还一副要吃人的样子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等哪天被竟然给卖了，你还当他面数钱呢。林总，在整个事情没有水落石出之前，我建议你先不要这么武断。既然啊，我应该也算了解你吧？你以前不是这样，怎么回到国内跟这个女人在一起之后，就这么是非不分、对错不明了？顾萨，啊，行，我知道，你先回去，啊。袁经理，文总让你上去一趟。帮我拿下。
叫什么情况啊？为什么要叫原来姐上去啊？哇，这肯定不是发工资、发奖金这么简单了。哎呀，有事儿啊！发生什么事了？原来，公司批了200万，你跟林珊怎么只签了70万的订单呀？200万？这怎么可能？我没有听说啊。现在林珊已经决定退出绿图计划了。这样吧，先把绿图计划暂停一下。暂停？我们启动仪式搞得声势好大，媒体也是铺天盖地的宣传。现在说暂停的话，那飞图不是闹笑话吗？好了，我去找林珊再聊一下吧。竟然，你是不了解林珊吗？她那个脾气，她做了决定，谁能拉得回来？月来，我相信你应该是没有吞那130万，这当中到底有什么误会？发生了什么？能解释一下吗？我也很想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我拿到的数字的确是70万，70万的预算能够买7万棵树苗，覆盖的区域大约是在4万平方公里。预算方面你就不用担心了，我会跟文总再去申请的。那你那边没问题的话，我就以这个价格去跟林珊沟通吧。我觉得这件事情我们得查一查。我现在没兴趣了解事情的来龙去脉，你们去想想怎么解决问题才是关键。顾小姐，不好意思，我向你保证，这件事儿绝对不会影响第4季度的业绩。我向大家保证，我跟进的每一个环节和数据都是透明的。这件事中间肯定有误会的，我一定会查清楚前因后果，并尽力弥补。我听说这个汉光公司的大老板，当时雇了一个牛人，就把这个牛人呢安插在美籍，成为了美籍的高管。在一次公司重大项目上，这位高管就故意犯了错误，导致资金链断裂，引发了山洪效应。最后呢，在短短1个星期之内，公司市值被砍掉了2/3，而且呢，在公司重大决议上，所有的签字署名上都是人美籍老板Kevin的。后来呢，这件事就不了了之了。站在这儿，也不能解决问题啊。我只是想冷静一下。原来，你是我带进公司的，从一个新人慢慢成长，到现在成为一个职业经理，我相信你。我调查过了，这个神秘的 Miss Gu， 她的身份背景跟那顾董非常相似。她加入 SN 之后呢，没多久 ，SN 就自动找飞图合作。很多事实跟证据放在我们的面前，物是人非。有时候这时间呢，会彻底改变一个人，明白吗？喂，Peter，我刚回到公司，面试通过了。那什么时候去报道啊？谢谢你啊，Peter。干嘛？你要离开公司？为什么？你在这里做的不开心吗？你要去 KNW 吗？那里不过是名气大一点。问完了吗？好，我给你解释的机会。我干嘛要解释啊？莫名其妙。哎，好，我是你师傅，是你带教的老师，我必须知道你的想法，因为这直接影响到公司的安危。
安危，你这牛吹的也太大了吧？就像你说的呀，你只是我师傅，我没有必要事事都向你交代。就算是我要离开政治，我也只需要按正常的流程给你发邮件，我没有必要此刻站在这里跟你解释吧？你进我们公司签的是实习合约，上面清清楚楚写着，你要辞职得提前1个月告知，并且不能去我们的竞争对手。KNW 什么时候成我们竞争对手了？你也太自不量力了。合同上没有写明，我说是就是。你说是就是啊！你什么时候变成这样？是啊，我是变了，这不是你希望的吗？我退回到了同事跟师徒之间该有的分寸，你应该欢欣鼓舞，四海同贺才是啊！我后悔了。你后悔什么？我不希望只做你师傅。双双，我喜欢你，我要和你在一起，我要做你男朋友。赵承志，这一次可不是我逼你的，是我心甘情愿，是我自愿被你绑住。喂，你搞搞清楚啊，是我被你绑住，我桃花很旺的。你不去了？去哪儿？KNW。谁说我要去的？是我跟 Peter 推荐了我那个室友，他通过了面试，所以 Peter 打电话过来报喜。不过你说我室友都能通过面试，要是我也去的话，你说会不会？不许去！我喜欢被你缠住，死死的缠住。我喜欢和你在一起的感觉。我不希望10年之后的自己，去后悔现在的我，后悔不懂得珍惜你，不懂得紧紧抓住你，不懂得爱护你。从今往后，我要陪伴你到天涯海角，直到世界终结。原来，我们好好聊聊好吗？聊什么？美籍还是预算的事儿？当年那件事情的确很复杂，凯文的死更是我意料之外的事情，我也没有想到事情会发展到今天这个地步。那预算的事儿呢？我和你确认过，你别和我说这也是意料之外。预算上的事情我没有书面跟你确认，的确是我的过失。但是我电话中真的当时跟你提起过的。不可能，这么重要的事情我怎么可能忘记？我的确记得我跟你说的清清楚楚，当时的预算的确一开始是70万，后来我跟文总追加了130万，总共是200万。靳总似乎很擅长把别人带进自己的圈套，然后全身而退。你什么意思？200万变成70万，难道你从来没有想过拿这件事情来陷害飞图吗？我是飞图的一份子，我为什么要陷害飞图？是吗？
你曾经不也是美极的一份子吗？对待美极和飞图完全是两回事。有区别吗？你现在不也是为了达到目的而不择手段吗？而且那个利用的对象就是我。我在想，我是不是在你眼中就是一颗可以达到你最终目的的棋子啊？原来，就算我真的要陷害飞图，我也不可能利用伤害你的方式去达成我的目的。是，今天的我跟从前可能是有一些区别，但是我对你的感情自始至终都没有变过。没有变过。对不起，我已经没有办法相信你了。原来，夜半总惊醒，同情心绪，想再听。昨天在这等了你晚上，就是希望能把这个戴在你手上。戒指很漂亮，但并不适合我。既然，我们分手吧。我相信对着我能好像风铃，如果只为输赢，最后剩下的只有孑然而去孤独的背影。最后剩下的只有孑然而去孤独的背影。你一直让我什么都告诉你，而你呢？你和顾萨过去只是合作伙伴吗？戒指很漂亮，但并不适合我。既然，我们分手吧。我以为我们已经过了轻易说分手的阶段，为什么你对我的信任还是只有这么一点点？季总，哎，丽子，你怎么来了？什么事啊？季总，我求你帮帮我吧，我真的没有弄错数据，是靳然，是他故意设计陷害我的。你说我来公司也这么久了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？他凭什么这么对我呀？你也先别伤心了啊！你想想，会不会是误会啊？不可能！自从他来到公司，就处处看我不顺眼。他这次一定是故意的，他就是为了给原来拿到项目。可我没想到，他竟然那么不要脸，偷了我的数据资料来陷害我。
季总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帮我向文总求求情，我真的没有做错事。丽萨，现在公司的情况你也知道，建然在文总面前可是大红人，我说的话有用吗？可是我不能就这么平白无故被冤枉啊！这笔账我找谁算去啊？谁给我评理啊？好了，你也别想那么多了啊！趁这个时候呢，好好放个假。这件事啊，我再帮你想想办法。有什么消息，我再通知你。谢谢季总。原来，就算我们分手了，你也没有必要躲着我吧？你误会了，我并没有躲着你。原来，你有什么事吗？好，我同意你说分手。我们需要留时间给彼此去了解对方。但我希望我们依然可以做朋友，好吗？我们只适合做同事。可我不仅仅想做你的同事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找个人。这瓶酒帮我放到前台好了。给你带了瓶你最喜欢的酒 ，Patrice， 搁前台了。收买我吗？我不吃你这套。我这怎么能算得上是收买呢？再说了，你要是真的那么容易被收买，我还至于带着他过来坐在你面前吗？你的性格我了解，绿图计划这件事情，你仍然在气头上，这个我知道。等你一切都想明白了，这事说不定也就过去了。那天我的确是很冲动，但这件事情确实是你们飞图的问题。预算差那么多啊，你怪我发脾气吗？我明白，这次问题的确是出在我们，所以我这不向你负荆请罪来了吗？你知道这件事情一旦搞大，这个责任谁来负？我怎么跟我基金会员和董事交代？他们会认为是我串通你们飞图来搞欺骗。不是我不跟你合作，是我觉得我们国本基金没有保障。我明白，我也理解你说的一切。这次的确是沟通上面的失误，而且所有的问题的确是出在我们这一边。但是林珊，你认识我这么长时间了，你应该知道我向来是一个权责分明的人，我不会愚蠢到去触碰这件事情的底线，瞒报慈善款项。这样不仅会得罪了我们的合作伙伴，同时对你对我们飞图来说半点好处都捞不着。我图什么呀？我们既然决定一起合作绿图计划，我们就是利益共同体，说白了就是捆在一条绳上的蚂蚱。但凡有一方，不管是你们还是我们飞图出现了丑闻，这对咱们彼此双方都是面上挂不住的事情，或多或少都会是一种伤害。所以我们共同的目标就是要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去完成这次的项目，这一点我可以向你保证，而且你也绝对无需质疑。你说原来姐这次不会有事儿吧？
难说。你又不是不了解原来姐，她怎么可能贪污嘛？所以说你傻嘛，说你年轻嘛，知人知面不知心，你不懂啊？你是不是昏头了？逗你的。你要说那个 Lisa 我还相信，原来姐100%没可能。哎，说不定真的是那个 Lisa 干的，她故意留了一个错的预算数字给原来姐，存心报复飞图。你说有没有这种可能啊？也不是没有这种可能，那原因就是他。嚼舌根嚼得很过瘾是吗？啊？哎，Lisa，你看我们不知道你在这儿吗？要不然我们能这么说吗？我不在这就可以胡说八道，随便给我扣帽子啊？啊？怎么着？我是不是还得谢谢你们啊？谢谢你们让我听见，不然我还不知道在背地里你们给我扣了多大一个罪名呢。你凭什么泼我咖啡啊？你在这翻是非污蔑我，我泼你咖啡算什么呀？说你怎么了？你没做过还怕别人说啊？我告诉你，小飞，我从来就没有做对不起公司的任何事情。既然说我给的报告错了3个点，你觉得可能吗？啊？这很明显是竟然为了包庇原来，在陷害设计我。这笔账我还没讨回来呢。靳总绝不是那样的人，你少在那信口开河。哟，你怎么知道他人品那么高尚呢？我告诉你们，绿图计划就是靳然和原来联手起来一起贪污公款的项目。你说什么呢？你这是诽谤！你以为全世界都跟你一样无耻啊？我无耻？我看你嘴不干净，眼神不好，你这脑子又坏掉了吧？你去问问全公司，谁不知道原来上位不择手段出卖色相啊？就你傻不愣登的还相信他们？Lisa，你这有点过分了。我再傻，我也知道不能相信你这种破坏公司项目的叛徒。亏了原来姐在抓到你破坏培心岛项目的时候还帮你求情呢，你根本不配。你懂什么呀？这个项目本来就是季总安排给我的。你哎，好了，不嫌丢人啊！行了，公司还好混，赶紧走吧，走吧。谢谢。怎么样？还有什么顾虑吗？有。我要求我们的项目由你直接对接。那当然了，我本来就是这个项目的负责人，要不然，你以为我为什么会坐在你面前？既然你是个聪明人，你知道我说的意思。你也体谅我一下，我是不会抛开原来的，但是我可以做到，也再次向你保证，我一定会和他一起来与你沟通，这是我的底线。好，我大人有大量，看在萨姐的面子上，再给你们一次机会，继续合作。接下来你就按照我说的去做。赵律师，314的和解书收到了。哇哦，双双，你这次做的非常不错，值得赞扬。你过来一下，我还有另一个案子给你看。好的，师傅。双双，我真的有个案子给你看，我觉得非常适合你，而且你会非常。师傅，我这次表现的这么好，你给我个奖励呗。嘘，你等我一下。哦，不够。同志，咱们下午那个会，我说你有礼貌，进都不敲门呢。不是，那个我忘了带文件啊。你们继续啊，继续。我就想说啊，你们在律所里有完没完？
咱们得尽快找到替代灵山的合作方，以免消息公布以后对咱们的股价产生影响。是啊，这么小的一个误会，怎么会搞得这么严重呢？是我沟通不力。这怎么能怪你呢？你也是第一次跟进这种公益项目，更何况你只是听靳总的指令在做事而已。我认为，靳总跟灵山的关系这么好，这种小问题，他会找出解决的方案的，是吧？当然。对了，靳总，你这2天气色不太好，是不是因为国本退出，你压力太大？如果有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帮你分担。有劳季总费心了，不过我看这事完全没有必要。找到新的投资方了？没有，但是我已经说服林珊了，他肯再给我们一次机会。这么快？好啊。原来，你看，靳总果然有办法吧？啊，好吧，那既然这样，那就配合原来继续跟进下去啊，辛苦。好。靳总还有什么要吩咐的吗？我已经跟灵山那边都说好了，他决定跟我们飞图再度合作。同时，绿图计划那边，你也不必再担心什么了，应该不会出什么岔子。还有，我从来都不想跟你做朋友或者同事。我很感激你能说服林珊重新合作，但只怕你对我的期望实在太高了，我恐怕不能胜任。